全油管最快新闻：3月4日12时，人大会议发布会，娄勤俭回答外媒关于反间谍法修订的问题。他指出，修订并未扩大范畴，增强外企外国人在华投资的安全感。中国一直欢迎外商，坚持对外开放、法治保障外国人合法权益。全国人大将加强涉外法律建设，打造一流营商环境。中国大门向世界敞开，坚定推进高水平对外开放。通过发布会，中国强调了对外开放政策不变，为外商提供更多法律保障，展现了中国积极的姿态和信心。订阅新闻极速的，最先知晓天下事。